告。我们看今天要分享这个主题之前，我们先问候一下吧。在天堂我们一定会见面，因为那是我们永远的故乡，因为那是更美的故乡。阿门。阿愿将来见到天堂的恩典，我们在这里每一位弟兄姐妹在。阿门。虽然我们生活在这个世界上有苦难，但是神说你进入到我们的里面就有什么呢？有平安。希望神的平安今天有同在。阿门。那我们看一下今天我们要分享的经文，我们一起来读一下创世纪49:22，我们来读一下。起，约瑟是多结果子的树枝，是全堂多结果的枝子，它的枝条探出墙外。阿门。每个基督徒在相信耶稣以后啊，通过对圣经的学习和教会的礼拜，慢慢的都会对圣经当中的人物越来越了解。我们会有很多我们很喜欢的一些圣经的人物，对吧？通常呢，我们会把这些我们所喜爱的人物当做我们一个信仰的什么呢？一个榜样。通过这些圣经当中所记载的我们所喜爱的人物来鞭策我们自己的一个信仰。很多人会认为啊，我也很好奇，没想到很多人会认为，如果别人问我的时候，说你最喜欢的圣经人物是谁，别人都觉得答案就是一个，对吧？但是实际上我喜欢的并不是但以理，所以我也啊，原来是这样，因为我起的这个圣经的名字叫什么呀？但以理。但是这个名字并不是我选择的，这个名字是我在木洞地区做传道师的时候，我们的主任牧师说，你是中国人，如果将来回国宣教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麻烦，不如你用一个圣经的名字好。所以我就选择了一个我喜欢的人，我选择的是这个斯蒂凡。那我们的牧师就说，哎呀，斯蒂凡的话殉道了吧，老师，你怎么选了这么一个名字呀？不如选一个别的名字吧。然后他就送给我一个名字叫但以理。他原因是什么呢？说因为但以理是年轻人，年轻的时候到了什么呢？异国他乡，然后在那边通过对神的这种敬拜啊、祷告，神赐给他智慧，成为了什么呀？那个异国他乡那个国家的什么呀？总理。所以你是年轻人，来到了韩国，希望你能够年轻有为，得到神的使用，他就把这个名字送给我了。但是很抱歉的是，我对但以理并不是特别的感兴趣和喜欢的，是要在神面前向神这个祷告的一个题目啊。实际上我喜欢的人物是谁呢？到今天为止我最喜欢的两个人，雅各和彼得。因为这周我们周四学习的时候是我分享过的，有人说你为什么喜欢雅各呀？因为我觉得我和雅各很像，因为雅各的名字是抓嘛，所以他在这个世界上他有很多小聪明和很多狡诈的地方，不断的在神面前用这种撒谎啊、骗人啊，然后去这个达到他的目的。我觉得我和他挺像，因为我这个本身我知道我自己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所以雅各是我的一个真实的一个写照，所以我比较喜欢。当然神后来改变他，让他成为什么呀？以色列，成为神的祝福。另外一个人是谁呢？彼得。有人说你为什么喜欢彼得呀？因为我的性格比较内向，而彼得是比较外向。我的性格比较这个，现在你觉得我不是腼腆的，只有很腼腆。那因为彼得不是这样，彼得很直接呀。对呀，他想说什么就说什么，想做什么就做什么。我很喜欢这样的性格，我就选择了一个和我的性格里面没有的人，我想学下他，想让他成为我的榜样，就比较喜欢彼得。除了这两个人之外，我还喜欢很多人。这些人有一个特点，我给你们念一下名字，你就知道为什么我喜欢这些人。我给你念一下。约伯、约瑟、约书亚、约拿丹、约翰，有什么特点呢？约对吧？但是和我的姓有关系，因为我姓月，所以我就很喜欢这些人。为什么？我想起圣经名字，我就月色对吧？什么月伯，这我的一个小小的一个什么呀？一个在神面前的一种这种愿望，就是这些人和我的姓很像，都是我们老岳家的人，我觉得一种自私的想法。
可是今天我要分享的这个人就和这个约有关系，就是谁呢？约瑟。所以这个周四我们学习的时候，很感谢我们很多弟兄姐妹选择喜欢圣经人物，很多人都说我喜欢约瑟，因为他是老约家的，是吧？要分享一下。我们通过约瑟人生的旅程，一起来思想一下，作为上帝的儿女，我们在这条回归天国道路，我们在回故乡的这条道路上，他的经历带给我们的启迪和帮助是什么？约瑟是一个很了不起的人，他在创世纪当中对他的记载是比较长的，从30多章直到50章都是记载有关约瑟的一个什么呀？一个记载。我们先看呢、我们把约瑟的人生分成6个时期。第一个时期是他的童年时期，你问一下旁边的人，你的童年快乐？不知道你的童年快乐不快乐，但是约瑟的童年挺快乐的。对，约瑟的童年很快乐。约瑟的母亲叫什么呀？叫拉杰，对吧？我们教会有的人也叫拉杰，是吧？是雅各，他的丈夫叫雅各，对吧？刚才说雅各是雅各最爱的妻子，他最喜欢的就是谁呀？拉杰。因为拉杰长得怎么样？漂亮，非常漂亮。但是他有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呀？不能生育，不能生孩子。可是他的姐姐呀，就像那个葡萄一样，一串一串就往下生，一连生了几个呀？4个。不是，拉杰看着他姐姐生孩子，他就怎么样？嫉妒。所以圣经的经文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一起来读一下。拉杰见自己不给雅各生子，就嫉妒。他姐姐说，对雅各说：“你给我孩子，不然我就死了。”雅各向拉杰生气，说：“叫你不生育的是神，我岂能代替他做主呢？”因为拉杰他嫉妒谁呀？他的姐姐，嫉妒他姐姐。那我们看一下约瑟是如何出生的呀？我们看下面这个创世纪30章22节说：“神顾念拉杰，应允了他，使他能生育。”拉杰怀孕生子，说：“神除去了我的羞耻。”所以我们可以想象，当拉杰听到她的丈夫雅各对她说：“叫你生育的不是我，是谁呀？是神，我岂能代替神做主呢？”所以她就转变了她祷告的题目，对吧？不再向她丈夫求了，向谁求啊？向神求，肯定是这样。我想可能是痛哭流涕的向神去祷告，神你给我孩子吧，对吧？我的心这样的愁苦，神就怎么样眷顾他，给了他孩子。所以我要明白一个道理，让人生育的是谁呀？是神。对旁边大声说：让人生育的是神。我知道在座的弟兄姐妹当中有些人在祷告神的，求你给我孩子，给我孩子。你们要像拉杰一样来到神面前恳切的祈求，阿门。神就怎么样？神就会眷顾你，会帮助你，赐给你们美好的孩子，阿门，阿门。而且神是看顾人的神，在创世纪16章13节说：夏甲就称那对他说话的耶和华为看顾人的神。耶和华说：在这里我也看见他看顾我的了。就我们今天明白两个道理，神是怎样的神呢？神是看顾人的神，神是让人能够生育的神。有孩子没有孩子，怀孕不怀孕，能不能生，谁做主啊？神做主，阿们。好，我们对旁边大声好了，神是让人生育的神，神是看顾你的神，阿们，阿们。神曾经看顾过夏甲，也同样看顾今天所说的拉杰，今天也同样看顾着我们在座的每一位弟兄和姐妹，阿门。约瑟的出生除去了他母亲拉杰的什么呀？羞耻，除去了他的羞耻，给这个家庭带来了什么呢？快乐、欢乐。所以我们说约瑟的童年是一个什么呀？幸福的童年，很幸福。可是好久不长啊，他只到7岁那个时间比较幸福。我们先看约瑟的名字呀，约瑟的名字是有含义的，在圣经当中也教导我们，读一下创世纪30章24节，我们来读一下好了。就给他起名叫约瑟，就是
增添的意思，意思说愿耶和华再增添我一个儿子。那拉结这个祷告没结束是吧？生了一个儿子不够，我还要。所以他给约瑟起名字的意思是什么呢？里面带着他的什么呀？他的梦想，我想怎么样再生一个儿子。所以约瑟的意思是什么呢？增添的意思。圣经当中是这样写，增添后面说什么呢？他想再要一个孩子。所以拉结希望神再增添他一个儿子，因此给约瑟起名叫什么呀？约瑟。孩子的名字包含了父母的希望，包含了父母的什么呢？对孩子的期待。他的弟弟名字叫便雅悯，当然他爸爸起名叫便罗尼，也叫便雅悯。各位弟兄姐妹，你们给孩子起名字的时候也是带着希望对吧？我们教会当中现在这个瑞很多嘛是吧，智瑞啊，瑞俊啊，对吧，都是瑞，有时候都混乱了，怕说错名字，都带着我们的什么呢？我们的希望。希望我们各位弟兄姐妹作为父母的弟兄姐妹，在你们给孩子起名字的时候，可能就已经对他的一生有了一个什么呢？有了一个期待，按照你们的梦，按照你们的期待，为他们做什么呢？祝福的祷告。阿门。我们再看约瑟少年时期，我们把这个时期叫做彩衣时期。他穿上了什么呢？那个彩色的衣服。7岁到17岁，对吧？多少年的时间呢？10年。在生活在什么地区？迦南地。迦南地，我们把这10年叫做约瑟心酸的10年。为什么这样说呢？很多人在少年时期就是怎么样，无忧无虑，无忧无虑，快乐无比。但约瑟的人生并非如此。第一，我们看到幼年丧母。雅各曾经住在这个他的妻子拉结他的故乡，那个故乡的名字叫巴旦亚兰，在那边寄居了20年左右，就和拉结那边呢。他为了娶到拉结，所以生活在拉结的故乡。拉结的父亲叫拉班，叫拉班。当拉结和雅各离开拉班的时候，拉结做了一件事情。他做了一件什么事情呢？我们看圣经是怎样说的。当时拉班剪羊毛去了，拉结偷了他父亲家中的什么呀？神像。在当时拉结生活的这个地区，有一种说法，有一种什么说法呢？就是谁得了家里的神像，谁就可以继承家里的产业。所以说拉结走的时候，他就想，我要继承什么呢？父亲的产业。就是说拉结的信仰是有问题的。什么问题啊？拜偶像，对吧？那个神像能给我们带来神的产业吗？不能。他的信仰出现了问题。拉结的父亲发现了，哎，家里的神像不见了。所以他去追去找雅各，对他说，谁偷了我家中的这个神像？结果雅各不知道他的妻子拉结偷了神像。他说了一句什么话呀？说了一句咒诅。我们在圣经当中是如何说的？创世纪31:32，我们来读一下。至于你的神像，你在谁那里搜出来，就不容谁存活。他咒诅了谁呀？咒诅了他的妻子。所以拉结因着这样的事情，他是在生产的时候，生第二个孩子的时候难产，就怎么样，就死去了。所以我不要在神面前做神所不许愿的事情。阿门。不要做，很可怕，罪的代价是可怕。创世纪35章，我们再来读一下。他们从伯特利起行，离以巴塔还有一段路程，拉结临产甚是艰难。正在艰难的时候，收成婆对他说，不要怕，你要得一个儿子。他将近于死，灵魂要走的时候，就给他儿子起名叫便俄尼，他父亲却给他起名叫便雅悯。所以他弟弟有两个名字都是对的，便俄尼和什么呢？便雅悯。拉结死了，葬在以法塔的路旁，以法塔就是伯利恒。所以我们说约瑟在幼年的时候怎么样？丧，幼年丧。我有人生有3大母性，第一个母性就是什么呢？幼年丧。第二个母性叫中年丧，什么呀？丧妻。第三个母性叫老年丧子，都是人生当中最大的母性。
可约瑟就偏偏遇见了在幼年失去母亲的这样不幸的事情。当时他刚刚七岁，就失去了什么呢？失去了母亲。其实我们中国有一首歌曲啊，叫《世上只有妈妈好》，有妈的孩子像块宝；世上只有妈妈好，没妈的孩子像根草，像根草，就很可怜嘛。少年时期他是失去了母亲的爱，可是他的父亲对他的爱是很特别的，叫什么样？偏爱，偏爱。这个偏爱爱的是谁呀？爱的约瑟是谁？我们读一下经文好吗？以色列原来爱约瑟过于爱他的众子，因为约瑟是他年老生的，他给约瑟做了一件彩衣。这个衣服别的他有十二个兄弟，只有约瑟有这个彩衣，只有他有。所以偏爱会害死人。我们对旁边大人说：不要偏爱你的孩子，不要偏爱你的孩子，千万不要偏爱。我有这个危险，我儿子女儿在一起的时候，我就不知不觉的对女儿就好像比较温柔，比较乖，对儿子就说话很硬，我觉得。所以我妻子给我提过很多次意见，说你为什么对儿子这样说话，对女儿这样说话？所以我一直在努力，在改，因为偏爱的话会带来什么呢？带来很大的不幸。我们看这个约瑟因着偏爱，虽然偏爱会带来很多的安慰，对吧？很多安慰，但也是一种什么呢？伤害，一种伤害。约瑟不仅是以色列年老生的，而且是他最爱的妻子谁生的呀？拉结生的。加上约瑟是非常的聪明伶俐，听话懂事，自然就爱约瑟超过了爱其他的孩子。十二个儿子当中，唯独给这个约瑟做了一件什么呢？彩色的衣服。我们看约瑟做了两个梦，我们叫异梦。做了什么梦？我们来读一下。约瑟做了一梦，告诉他哥哥们，他们就越发恨。约瑟对他们说：请听我所做的梦。我们在田里有捆禾架，我的捆起来站着，你们的捆围着我的捆下拜。后来他又做了一梦，也告诉他哥哥们说：看啊，我又做了一梦，梦见有太阳、月亮与十一个星向我下拜。约瑟就将这梦告诉他父亲和他哥哥们，他父亲就责备他说：你做的这是什么梦？难道我和你母亲、你弟兄果然要来伏伏在地向你下拜吗？约瑟做了两个梦，都显示他和这些弟兄有什么呀？有不同的地方。他是那个站着的捆，弟兄们是什么呀？伏伏下跪的捆。他是那个太阳，那些他的兄弟父亲母亲是什么呀？那个下拜的那个心。他要管理这一家人，带来了什么呢？哥哥们的嫉妒。嫉妒可以把人杀死。我们读一下经文好了。约瑟的哥哥们见父亲爱约瑟过于爱他们，就怎么样？恨约瑟，不与他说和睦的话。他的哥哥们回答说：难道你真要做我们的王吗？难道你真要管辖我们吗？他们就因为他的梦和他的话越发恨他。他哥哥们都嫉妒他，他父亲却把这话存在心里。父亲的偏爱招来了什么呢？哥哥们对约瑟的恨。加上他做了两个梦，还不知道收敛去跟他的哥哥和爸爸去什么呀？去炫耀，结果带来了什么呢？越发的恨，越发的恨。结果到了什么程度啊？差点没让他们的哥哥们杀死。后来为了保全他的生命，把他怎么样？卖到了埃及。我们读一下《箴言书》十四章三十节。心中安静是肉体的生命，嫉妒是骨中的朽烂。嫉妒可以把人杀死，所以爱是不嫉妒，对吧？你对旁边大人说：“你爱我吗？”“你爱我吗？”“不要嫉妒。”“不要嫉妒。”“爱是不嫉妒，爱是不嫉妒。”嫉妒可以把人杀死。创世纪三十七章十八节，我们来读一下。他们远远的看见他，趁他还没有走到跟前，大家就同谋要害死他。你看嫉妒到了什么程度啊？想害死自己的亲弟弟。虽然不是一个母亲生的，但是怎么呢？同父异母的弟弟是有血缘关系。妒火中烧的哥哥们巴不得杀了约瑟解恨，对吧？恨不得杀死你这个人。爸爸爱你，
然后你又做了这个奇怪的梦。机会终于来了，父亲派约瑟去看到他在远处放羊的哥哥，大家就同谋要害死他。后来接受了犹大的提议，不能杀死他，算了，把他怎么样，卖掉，卖到埃及。我们读一下经文哈，有些米甸的商人从那里经过，哥哥们就把约瑟从坑里拉上，奖定20舍克勒银子，把约瑟卖给以实玛利人，他们就把约瑟带到埃及去，失去了父亲的什么呀庇护，哥哥们任意妄为，他们脱去了约瑟的什么呢，彩色的衣服，卖掉了自己的弟弟约瑟。家庭当中这样的事情，我们觉得怎么样，伤心欲绝呀。可是这个父亲雅各根本不知道这个内情是什么，他一直认为什么呢，他的儿子已经怎么样，已经死了，因为这些哥哥们在这个彩色的衣服上染了什么呀，动物的血，我来说你的孩子，你的儿子让什么呀，让这些动物禽兽给吃掉了。那到了约瑟的第三个时期，我们叫奴仆时期，被卖掉了，到别人家做什么呀，做奴隶，我们把这个时期叫奴役呀，穿上了奴隶的衣服，年龄大概是在17岁到20岁左右，大概三年左右，沦为奴仆。我们读一下经文好吗，约瑟被带下埃及去，有一个埃及人是法老的内臣，护卫长波提乏从那些带下他来的使法利人手下买了他去。环境改变了，约瑟17岁的约瑟背井离乡，离开了他的家乡，离开了亲人，远离了偏爱他疼爱他的父亲，他从一个在父亲的怀中被宠爱的儿子沦落到了什么呢，别人家的一个奴隶。谁知道少年的约瑟流了多少心酸的眼泪，他肯定是每天痛哭流涕，对吧，也有很多后悔，也有很多什么呀，对哥哥的叛逆。从此他穿上了奴隶的衣服，再也没有了以前那种幸福的生活。但是神并没有亏待约瑟，神让约瑟的主人信赖他，因为神与他同在。我们看他的主人是如何信赖他的，读下39章2到6节，约瑟住在他主人埃及人的家中，耶和华与他同在。我们重新再来读一遍，耶和华与他同在，跟旁人大声喊，神与你同在。神同在的时候，在任何的环境当中，我们都不要惧怕。阿门。我们唱的经，那个赞美诗里面说的，任何的环境都不要惧怕，不要惊慌，因为神与谁同在，与我们同在。他主人见耶和华与他同在，他主人见到了什么呀？他主人见到神与约瑟同在，又见耶和华使他手里所办的尽都顺利，约瑟就在主人眼前蒙恩，伺候他主人，并且主人派他管理家务，把一切所有的都交在他手里。虽然他是奴隶，但是在主人的面前怎么样，蒙恩，因着什么缘故啊，因为神看见神与约瑟同在。阿门。各位弟兄姐妹，当神与你们同在的时候，别人看到你的身上，看到你的行为，你的生命，神与你同在的时候，我们就在谁的眼前蒙恩呢，在神的眼前。我们在任何的环境当中，神会怎么样，会保守。阿门。第五节，自从主人派约瑟管理家务和他一切所有的，耶和华就因约瑟的缘故赐福与那埃及的人家。这个埃及的人家为什么蒙福了呀，因着谁的缘故啊，因着与神同在约瑟的缘故，约瑟就成为了什么呢，一个祝福的一个管道和通路。我们要成为什么呢，祝福的通路。阿门。好，我们开自己的胸口和手，我是祝福的通路，因为神与我同在。阿门。愿这样的祝福与我们每位弟兄姐妹同在。第六节，波提乏将一切所有的都交在约瑟的手中，除了自己所吃的饭，别的事一概不吃。哪有这样的主人呢，什么都不管，我就管吃饭就行，剩下都什么呀，交给他。环境改变了，但是有一点没有改变，就是神与约瑟同在的事情从来没有改变。
无论约瑟在哪里都有神的同在，因着神的同在他就怎么样，凡事顺利。因着约瑟聪明能干，对主人忠心，深得主人的信赖，就在主人眼前蒙恩，神使他升为主人家的什么呀，管家，而不是奴隶，成为了什么呀，在主人之下的第二人。主人不在的时候他和主人怎么样，一样是。但是好景不长啊，约瑟的人生这个起伏跌宕是吧，受到了谁的诬陷呢？主母，这个主人的妻子陷害他。陷害他的原因很简单的，因为喜欢他，对吧？因爱怎么样生恨，对吧？不跟我在一起那我就不让你好过，我很多人都是这样去做的，对吧？因爱生恨。可是约瑟是一个怎么样，他是以德报怨，哎，你恨我，但是我怎么样，我爱你。成功的背后是什么呀，试探。对方面大人，成功的背后是试探，成功的背后是试探。约瑟看起来很成功吧，在主人手下那个第二人是吧，但是你觉得你成功了，试探会怎么样，随时在我身边会出现。第一个试探，淫乱的试探，淫乱的诱惑。这个主母就想抓着这个，我们叫这个什么呀，今天叫把这种人叫做什么呀，这个年轻好看的男士，我们叫什么名字来小鲜肉。小鲜肉啊，对，小鲜肉，小鲜肉。哎，对呀，就喜欢他了。结果约瑟就怎么拒绝，因为什么呀，约瑟不做神所不喜悦的事情，这个主母就怎么恨死他了。小鲜肉，对，这个主母就怎么样，一目送情啊，对吧？我喜欢你，跟我在一起吧。他说了一句什么话呀，你与我同情。约瑟就怎么样拒绝逃跑了，逃跑的时候这个衣服被怎么样，哎，被扯下来了，扯下来了。这个约瑟当时说了一句话，他说我怎能做大恶得罪神。我们对旁边大人说，你不能做大恶，你不能得罪神。有没有我不知道，你们自己知道啊。我们有很多得罪神的地方，但是我们要像约瑟一样向神告白，我们不能做恶事，不能得罪神。阿们。约瑟保守了神所给他的信仰。这个恼羞成怒的这个主母啊，就反咬一口，就因爱生了恨，在丈夫面前诬陷约瑟，说你看约瑟他羞辱我，甚至他丢下了他的衣服逃跑了。就出现了什么事情啊，进入到了监狱，我们叫牢狱时期。从这个奴隶的衣服变成了什么呀，囚服啊，穿上了囚犯的衣服。年龄在20岁到30几岁，大概有10年左右的时间。第一年我们叫被诬进入到监狱。读一下经文，约瑟的主人听见他妻子对他所说的话，他你的仆人如此待我，他就怎么样生气，把约瑟下到监里，就是王的囚犯被囚的地方。于是约瑟在那里坐监。所以这个波提法呀，就是这个主母的丈夫，听见妻子说的话，他就听信了什么呀，妻子的谗言，把无辜的约瑟下到监里，从此开始了牢房的岁月。约瑟的处境每况怎么样愈下，脱下了奴隶的衣服，穿上了囚犯的衣服。可是啊，约瑟这个人生啊，我们都说过了，怎么样起伏跌宕，虽然进入到监狱，又在谁的眼前蒙恩了呀，在管理监狱的眼前蒙恩。我们看他如何蒙恩的，来读一下。但耶和华与谁同在啊，与约瑟同在，向他施恩，使他在私狱的眼前蒙恩。私狱就把监里所有的囚犯都交在约瑟小手下，他们在那里所办的事都经他的手，凡在约瑟手下的事，私狱一概不查，因为耶和华与约瑟同在，耶和华使他所做的尽都顺利。阿们。我们看，在患难当中，在环境当中，当神与你同在的时候，凡事怎么样尽都顺利。阿们。哎，约瑟很了不起啊，很了不起。了不起的原因是什么呀，他没有违背神的命令，遵行神的旨意，神就与他怎么样同在。无论是做奴隶的时候，
还是在监狱当中有一个事实根本就没有改变，三个字，神同在。要不要问问自己，神与我同在吗？为什么我们的事情不顺利呢？因为神是与我们同在，我们不愿意与神同在，对吧？很多时候把神抛弃，把神放在一边，求神赐给我们与神同在的恩典。阿门。我们有一句话来问候对方嘛，以马内利，对吧？以马内利，神与你同在。阿门。神与我们同在。在监狱里面出现了一件事情啊，就是有两个人被送到监狱里的，一个是管酒的，给被王管酒的，还有一个人是什么呀？管吃的，叫酒正和善长。他们被送到监狱里来了，就参照这个创世纪四十章，有机会你们看一下就可以。法老埃及的王把这两个官就送到监狱去了。他们有一天做了一个梦，无人能解，可是神赐给约瑟什么呀？恩典，把他们的梦给解释清楚。然后呢，当时约瑟就拜托他们，拜托这两个大官呢，说如果有一天你们离开了监狱，恢复了你们的官职，我求你们别忘了我，别忘了在监狱里面有一个曾经给你们解梦的人把我救出去，对吧？可是这两个人怎么样？忘恩负义啊，忘恩负义。后来他们出去了，恢复了官职，就把谁给忘了？把约瑟给忘记。我们对旁边大叔说：“不要忘恩负义。”不要忘恩负义。还是对方大叔，不要忘记神的恩典。不要忘记神的，这个是最重要的。我们很多时候在神面前是忘恩负义的人，对吧？不是忘恩负义的人。可是呢，这两个大官做了梦，又有一个人做了一个梦。你看约瑟经常和梦连在一起，他自己做俩梦，对吧？然后那俩官做梦。现在换成谁做梦了？法老做了个梦，解释不了了，这梦是怎么回事啊？所以谁给法老解梦啊？约瑟，读一下经文。两年后，法老一夜做了两个梦，对吧？做了两个梦，一起来读。心里不安，就差人招了埃及所有的术士和博士来。法老就把所做的梦告诉他们，却没有人能给法老圆解。那是酒正对法老说：“我今日想起我的罪来，终于想起约瑟来了，曾经拜托过他的约瑟，所以他就怎么样？”让约瑟出来为法老解梦，接着约瑟给法老解了梦，告诉法老在埃及地将有什么呀？将有七个丰年。什么叫七个丰年呢？七年都是丰收的这个年度，接下来有七个什么呢？荒年，有饥荒。七年丰收，七年什么呢？饥荒。他建议法老应该如何去面对这个七个丰年和七个荒年，来解决这个埃及的问题。所以他就在什么呀，在法老眼前蒙了恩，法老特别的信任他，把他从一个监狱当中的一个囚犯提升到什么程度啊？埃及的宰相。这约瑟这个起伏跌宕太大了，是吧？所以提升为埃及的宰相。我说他穿上了什么衣服啊？官服，对吧？彩衣、奴衣、囚服、官服，对吧？官服，这样比较好记约瑟的一个一生的旅程。神使约瑟脱去了那个囚犯的衣服，穿上了什么呢？宰相的衣服。苦去甘来呀，终于呀，出人头地了啊！苦去甘来。这次约瑟再也没有回到监狱当中去了，而是走进了什么呢？宰相府，成为了什么呢？宰相，开始了崭新的生活。这个法老啊，很聪明。法老看出来约瑟是一个有恩典、有智慧，是大有见识的人。他听到了约瑟的一番话，他就相信了，他看出约瑟的里面有谁呢？有神的同在，所以就大胆的启用了一个不是埃及人的一个成为奴隶、成为囚犯的一个外邦人，让他做什么呢？做埃及地的总理。这个在世界上很多国家是不可能出现的事情，不可能的。你们想象一下，如果一个中国人在韩国让他做总理的话，可能吗？
绝对不可以。可是法老怎么样？启用了什么？约瑟，说明神眷顾约瑟，阿门。而且啊，赐给了约瑟一位美丽的妻子，赐给了他一个妻子。有机会你们可以看这个圣经啊，41章45节，法老赐名给约瑟，给他起了一个埃及的名字呢，很长，对吧？叫撒哈纳利巴内亚，这个埃及的名字。又将安城的祭祀波提菲拉的女儿亚希纳给他为妻。然后怎么样？约瑟就出去巡行埃及地，终于什么呀？功成名就了，是吧？成为了这个埃及地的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一个宰相。正因为法老用对了人，才使埃及平安无事地度过了将来要遇到的七个荒年。所以约瑟采取了一种什么方法呢？就是在丰年的时候就囤积这些粮食。我看一下经文，约瑟见埃及王法老的时候多大年龄了？三十就成了什么呢？宰相。各位弟兄，你们今天的年龄多大呀？三十。30而立了，是吧？立没立起来我就不知道，好好祷告了啊，求神与我们同在，阿门。我们已经老了，对吧？约瑟30都已经成为宰相。不是说成为宰相重要，但是神与你同在，与你同不同在是非常重要，阿门。我们读一下经文，约瑟见埃及王法老的时候年30岁，他从法老面前出去遍行埃及全地，七个丰年之内地的出产极其丰盛，约瑟聚敛埃及地七个丰年一切的粮食，把粮食积存在各城里，各城周围田地里的粮食都积存在本城里，约瑟积蓄五谷甚多，如同海边的沙无法计算，因为谷不可胜数。约瑟不负众望，约瑟聚敛埃及七个丰年一切的粮食，以备荒年使用。谁知道在七个丰年之后是七个荒年？因为神与约瑟同在，让他能够预见，能够预先知道有七个荒年。申命记8章3节有句话非常重要，人活着不是单靠食物，乃是靠耶和华口里所出的一切话。但不是说人活着不靠食物啊，这个不是经文里的话，我给你打到经文里去。我们也当趁着现在是神话语的丰年，对吧？神的粮食，神的话语，现在我们是丰年，这个时候应该怎么样呢？多多的积存什么呀？灵粮，让我们在遇到环境的时候会怎么样？可以战胜一些环境。阿门。对，是对方是大声话，神的话是灵魂的粮食，你要积存灵粮，就能够凡事得胜。阿门，阿门。因为圣经当中说，神的话语是圣灵的宝剑，可以抵挡那一切恶者。阿门。可是啊，神的计划没有结束，做完宰相就结束了吗？神的计划是为了整个以色列人，对，到了荒年的时候出现什么事情啊？终于遇到了那些恨他、要杀死他、卖他，谁呀？哥哥，对吧？我们读一下经文，约瑟在左右站着的人就情不自禁，吩咐一声说：“人都要离开我出去。”约瑟和弟兄们相认的时候，并没有一人站在他面前，他就放声大哭，埃及人和法老家中的人都听见了。约瑟对他的弟兄们说：“我是约瑟，我的父亲还在吗？”他弟兄不能回答，因为他在他面前都惊慌。埃及地的七个丰年一完，七个荒年就来了。正如约瑟所说的，各地都有饥荒，唯独埃及全地有粮食。雅各见埃及有粮，就对他儿子们说什么呀？你们为什么彼此观望呢？我听见埃及有粮，所以你们可以下去，从那里为我们提些来，使我可以存活，不至于死。于是约瑟的十个哥哥就下埃及去提粮了。提粮是什么呀？就是买粮食嘛。
买粮食的时候遇到了谁呢？遇到了约瑟。都在神的什么呀？计划里。所以我们都知道约瑟有一个很大的恩典，就是神的旨意是美好的。阿门。我对旁边大声说：神的旨意是美好的。神的旨意是美好的。你们没有办法理解的环境，没有办法理解现在你遇到的问题，在神的面前，神认为都是美好的。神为我们安排的每一个环境都是最美好的。阿门。所以雅各后来也怎么样？随着哥哥们下到埃及。我们读一下经文，雅各就从别示巴起行，以色列的，下一个经文，我们一起来读一下。雅各就从别示巴起行，以色列的儿子们使他们的父亲雅各和他们的妻子儿女都坐在法老为雅各送来的车上，他们又带着在迦南地所得的牲畜货财来到埃及。雅各和他的一切子孙都一同来了，雅各把他的儿子、孙子、女儿、孙女，并他的子子孙孙一同带到埃及。我们看神的计划有多么的伟大！神为了这些以色列人，为了雅各，他们一家人呐、子子孙孙，提前差遣这个受苦的约瑟，先进到什么地方？埃及地，预备将来雅各他们一家人能够怎么样得到神的帮助。神的计划都是美好的。因着饥荒，雅各带领着全家人来到了埃及，也应了神早就告诉亚伯拉罕的话。在亚伯拉罕的时期，神就已经预见了雅各，预见了约瑟要出现的事情，已经预言了。我们来读一下经文哈，《创世纪》15章。耶和华对亚伯兰说：“你要的确知道，你的后裔必寄居别人的地，又服侍那地的人，那地的人要苦待他们400年。”并且他们所要服侍的那国，我要惩罚。后来他们必带着许多财物从那里出来，但你要享大寿数，平平安安地归到你列祖那里，被人埋葬。到了第四代，他们必回到此地，因为亚摩利人的罪孽还没有满盈。这里面的预言说的是什么呀？雅各带着子子孙孙所有的人进入到埃及，在里面生活了多少年呢？400年。到了第400年的时候，通过谁把这些人带出来了？摩西。可是在亚伯拉罕的时候就已经预言了约瑟、雅各他们有一件事情。神是全能的神，阿们。神是掌管过去、掌管现在、掌管将来的神，阿们。神借着约瑟完成了以色列人下到埃及的什么呢？他的计划。后来雅各怎么样？在埃及地怎么样？死去了，对吧？我们读一下经文好吗？雅各嘱咐众子以利，就把脚收在床上，气绝而死，归他列祖那里去了。雅各的儿子们就遵着他父亲所吩咐的办了，把他搬到迦南地，葬在曼利前麦比拉田间的洞里。那洞和田是亚伯拉罕向赫人以弗伦买来为业做坟地。约瑟遵着父亲的遗愿，把父亲安葬在了迦南地。所以雅各是有福的人呐、对吧？虽然死亡了，没有葬在异国他乡，被葬到了什么呢？他的故乡迦南地。迦南地。雅各死的时候是147岁，但是我们看一下约瑟。约瑟的祝福没有结束。约瑟在埃及帮助这些以色列人进到埃及，神的祝福没有结束。耶稣死亡之后的祝福还是存在的。我看110岁，他死在埃及了。读一下经文：约瑟和他父亲的眷属都住在埃及。约瑟活了110岁。约瑟得见以法莲第三代的子孙。马拿西的孙子马吉的儿子也养在约瑟的膝上。约瑟对他弟兄们说：“我要死了，但神必定看顾你们，领你们从这地上去，到他启示所应许给亚伯拉罕、以色、雅各人。”约瑟叫以色列的子孙启示说：“神必定看顾你们，你们要把我的骸从这里搬上去。”约瑟死了，正110岁，人用香料将他熏了。把他收敛在棺材里，停在埃及。约瑟做了一个什么预言呢？约瑟说：“神就启示所应许给亚伯拉罕、以撒的、雅各的那个迦南地，神必看顾你们，让你们怎么样重新回到当地。”
所以到了四百年之后，以色列人怎么样？离开了埃及。约瑟做了多少年的宰相？有人知道吗？从三十岁开始到一百一十岁，多少年呢？八十年，八十年。所以他是很受祝福的，在他的后一段的人生，对吧？很受祝福。因着神与他同在，靠着神每天过了什么样的生活呀？得胜的生活。身处高位却怎么样？谨慎自己，对神忠贞不渝，一生在信望爱当中，不辜负法老的信任，不辜负人民的期望，不辜负父亲、哥哥和他的亲人们的这个养育之恩，给后人留下了很好的榜样。约瑟活了一百一十岁就死了，他凭着信心，相信神必把以色列的后裔怎么样，会带到迦南地，所以他为自己的孩子做了一个什么呀？预言。他说：“你们要把我的骸骨送回到什么呢？我的故乡，我的迦南地。”我们这个月讲的是故乡，约瑟的旅程。虽然他已经离开这个世界了，但是四百年之后，有一个人把他的骸骨带到了什么呢？迦南地。那个人是谁呀？摩西。摩西带着他的骸骨在旷野里面转了多少年呢？四十年，带着一个什么呀？一个骸骨，一个死人。为什么？因为神的计划我们没有办法违反，神的计划是必须要怎么样，必须要实现。阿们。对旁边大说，在神没有难成的事。神当他计划的，他必须要怎么样，必须要成就。那么第六叫荣归故里，终于回到了他的家乡。我们把这个可以比喻成什么呢？回到了那个美好的天空。神和我们的约定一定要实现。我们读一下创世纪五章二十二节，我们进来读一下。约瑟和他父亲的眷属都住在埃及，约瑟活了一百一十岁，约瑟得见以法莲第三位的子孙马拿西的孙子马吉的儿子，也养在约瑟的膝上。我们叫四代同堂，对吧？第三代的子孙说明四代人，就中国说四代同堂的话是很大的祝福，说明他享受了什么呀？天伦之乐。那约瑟对他弟兄们说什么呀？说我要死了，但神必定看顾你们，领你们从这地上去，到他起誓所应许给亚伯拉罕、以撒、雅各之地。约瑟叫以色列的子孙起誓说什么？说神必定看顾你们，你们要把我的骸骨从这里搬上去。约瑟死了，正一百一十岁，人用香料将他熏了，把他收敛在棺材里，停在埃及。你听啊，不是葬在埃及，而是怎么样？停在埃及，停在埃及。继续读，出埃及十三章十八节。所以神领百姓绕道而行，走红海旷野的路。以色列人出埃及地，都带着兵器上去。摩西把约瑟的骸骨一同带去，因为约瑟曾叫以色列人严严的启示，对他们说：神必眷顾你们，你们要把我的骸骨从这里一同带上去。四百年之后，雅各的子孙摩西没有忘记约瑟在四百年前他在神面前的启示，你们要把我的骸骨怎么样带上去，带到迦南地。所以约瑟死亡将近四百年后，重新被葬在了迦南地，重新回到了他的故乡，和他的这个祖先葬在了一起。约瑟的安葬是一个传奇的过程，是一个神奇的一个旅程。神也不会想到在四百年之后他才会葬到他想葬在的故乡迦南地。约瑟死后的三百五十年后，以色列人出了埃及，摩西把约瑟的骸骨一同带去，因为约瑟曾经让以色列人严严的启示说什么呢？说神必眷顾你们，你们要把我的骸骨从这里一同带上去。约瑟的骸骨和以色列人一直在旷野漂流了四十年，直到进入迦南后，以色列民得到了神所赐给他们的产业，约瑟的骸骨才得以安葬。我们看神的计划多么的伟大，多么的奇妙，用了将近一千年、几百年的时间在完成他的计划，我们没有办法想象神的奇妙。阿们。我们对旁边大伙说：神是奇妙的神，神是伟大的神。约书亚记里面说什么呀？二十四章三十五，我来读一下：以色列人从埃及所带来约瑟的骸骨，埋葬在世界
就是在雅各从前用100块银子向世界的父亲哈伦的子孙所买的那块地，这就做了约瑟子孙的产业。约瑟的一生呢，起伏跌宕，他先是降卑降卑再降卑，对吧？被卖了，成为奴隶了，成为囚犯了，之后怎么样？一下子升为什么呀？升为宰相，很好的预表了主耶稣的一生。约瑟的一生就好像是将来耶稣的他的一个过程。看约瑟的一生，我们看到神的双手，那双看不见的双手在掌握着每个人的人生。我们的人生掌握在谁的手中啊？掌握在神的手中。神掌握着人类的历史，神才是历史真正的主宰。阿门。神说立就立，神说改变就可以改变。过去的事情在神的里面，他说要改变也要改变。阿门。既定的事实我们觉得已经没有办法改变了，神说要改变的话就一定要改变。所以我们该如何来描绘约瑟的一生？我整理了一些呀，我看一下，虽然不完全，我们先来听一下。凡事得胜的人生，苦尽甘来的人生，以德报怨的人生，硕果累累的人生，梦想成真的人生，成就神旨的人生，荣归故里的人生，荣归天家的人生。难道这样的人生不是我们所期待的？这样的人生不是我们应当去学习的？这样的人生道路上虽然有环境，虽然有患难，虽然有愁苦，但是不要惧怕。约瑟都挺过来了，我们呢？约瑟遇到的患难，我们去比较的话，我们算得了什么？希望我们在神的里面每天都能过神同在的生活。阿门，阿门。所以各位姐妹，期待约瑟的告白也能够成为我们每一个人的告白。约瑟是如何告白的？约瑟说，现在不要因为把我卖到这里自忧自恨，这是神差我在你们以先来为要保全什么呢？保全生命。约瑟知道什么呢？约瑟知道神在他身上的旨意，要通过他成就神的旨意。所以神对我们的旨意都是美好，神也必然会让顺服神的，好像约瑟一样的那些又忠心又信实的儿女们，都能够得着回到天家的祝福，都能够得到回到永恒的故乡，都能够得到回到天堂的祝福。阿门。我们对旁边大说话，天堂我们一定会再见。天堂我们一定会再见。只要你像约瑟一样顺服神的旨意，只要神与你同在，你就会得到这样的祝福，你就会得到这样的祝福。大声说一些比较好，是吧？愿约瑟的祝福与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同在。阿门，阿门。好，我们一起唱赞美，一边赞美一边听奉献。
感谢你来到面前每一个奉献的弟兄和姐妹，他们凭着感动，凭着心甘情愿的心来到面前奉献的时候，主要求你敞开你天上的窗户，在你来自天上的三十倍、六十倍、百倍的祝福，充充满满的浇灌在他们的里面。主要求你祝福我们在你面前，愿我们的人生像约瑟的人生一样，像亚伯拉罕的人生一样，像保罗的人生一样，像你所爱的每一个儿女的人生一样，每一天都能有神的同在。当神与我们同在的时候，我们就在神的眼前必然能得到神所赐给我们的恩典。主啊，求你祝福我们，就算是在患难当中，就算是在环境当中，当你与我们同在的时候，我们就能够凡事顺利。愿你这样的祝福与我们在座的每一位弟兄姐妹同在。感谢你，以上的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我们掌声来荣耀我们的主，阿门。好，我看今天有新来的朋友是吧？